大家好，我是物理治疗师陈义武。我发现现代人姿势不良，加上咳嗽或打喷嚏，容易会有椎间盘突出的问题产生。如何正确的打喷嚏跟咳嗽呢？第一步，下巴微抬；第二步，右手捂着嘴巴；第三步，左手扶着你的腰；第四步，用力的咳出，这样就能将异物咳出，又能减少腰的负担哦。